就像一本百科全书，读懂它需要有一点天赋。什么该放弃，什么又该追逐，重要是了解谁值得你付出。我们总是轻易被外表麻木，忽略了内心想要的温度。相爱和相处都是一种领悟，老虎也有它的温柔之处，所以让学会抓住幸福，充满脚步，驾驶这一路最美的国度，穿越流言才能遇见祝福，时间会帮我庆祝，所以要学会满足，而不失去羡慕，每份关心都是我的礼物，也许前路有很多未知数，爱会把手牢牢地牵住，爱会让幸福越来越清楚。反正我的话已经说出去了，回不回来是你的自由。拜拜。哎，你说他会回来吗？放心吧，他一定会回来的。越自大的人就越难接受别人当他是胆小鬼。还是你有办法？可是你师父知道他很多事情啊，好像聪明过人 ，IQ 爆棚，那是从他的脸书上看到的。你上得了他的脸书？兜兜转转还是上得了的。网络盛行，要了解一个人并不难。除了脸书之外呢，还有推特、Instagram、微博、微信，林林总总，太多了。可是你这样做好像在窥探别人，对吗？是啊。要不然他们怎么知道我叫老虎，还想封杀我这个可能的虎啊？这已经是基本上没有什么隐私的年代了，因为上面有眼睛时时刻刻的监视着我们。你是说上帝还是观音娘娘？卫星。死得赖！那你刚才说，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是。我觉得上载视频的是浩莲，不是浩威，所以就试探性的暗示他，我知道他所做的事。我之前也是怀疑过他的，这孩子啊，从小就有小聪明，最多鬼点子。只怕聪明反被聪明误，一旦走上歧路就麻烦了。这是我爸公司的支票，这是我爸的钱。怎么会这样啊？他是我爸的生意伙伴啊。你爸公司赚很多钱吗？刚好相反，有一度还差一点倒闭呢。那这张支票到底能拿不到钱吧？我想他应该也没有那么笨啊，为了5万块身败名裂加坐牢，怎么想都不足。你要分多少啊？什么要分多少啊？我是说，如果真的拿到钱的话，你要分多少？你觉得我这么做是为了钱吗？不是为了钱，难道是为了我啊，傻瓜？不行啊，我喜欢你是知道的，任何事我都愿意为你做。亏你还说自己聪明过人 ，IQ 爆棚，我看你是笨蛋过人 ，IQ 零蛋才是真的啊。那不奇怪啊，就算再聪明的人啊，只要他遇到爱情，他也会变成笨蛋。海碧啊，给我一次机会，跟我在一起。不要闹了，你又不是不知道我是个你是什么我不管，总之我就是要跟你在一起。你不会看不起我？不会。就算以后你变成大律师、大医生，你也不会看不起我。永远都不会。那你敢不敢发誓？简单啊，我陈浩莲向天。我来说，要是陈浩莲敢看不起我 Abigail 的话，好了。你说什么？
我说了什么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知天知地知就行啦。反正是非常非常非常恐怖的都市，你最好不要违背誓言。绝对不会。干嘛？你怎么了？我已经答应你了，难道你不相信我啊？我看你呀，真的应该改名叫陈傻瓜。我叫你发誓是叫你不准看不起我啊，可没说你发完誓我就要当你女朋友。总之，你7点前要回到家，7点准时开饭。你小女儿回电了。我发信息跟她说，如果再不回电的话，就减她的零用钱。结果她就马上回电了。这一招是跟你学的。哇，好香哦！哎，怎么了？妈咪鸡。妈咪鸡。以前我太太最喜欢煮这道菜了。鸡块炸好过后，放入糖，还有黑酱油，吃起来甜甜咸咸的。做法大同小异。原来在你们家叫做妈咪鸡。是啊，因为我太太以前要工作，没有什么时间做菜，所以就经常做一些省时又耐放的菜，可以分2餐来吃。这道菜就是其中之一了。因为孩子们都很爱吃，所以就帮忙取名为妈咪鸡。那还真的是误打误撞。这也算是我们家的家常菜，我以前常常煮给我妹妹吃。咪鸡，我一进门就闻到了。我不用看，就知道你一脸馋嘴相。因为妈咪的妈咪鸡最好吃了。那我准备啦，每人2块，你叫弟妹们不要抢哦。你们在干什么？他已经吃了2块了，剩了这块是你的。没关系，让弟弟吃吧。喂，爹地，我们在吃饭。什么？去医院？发生了什么事？妈咪，哎，慧心，你看，这是你们小时候最爱吃的妈咪鸡。原来啊，这也是雪美阿姨的拿手好菜呢。我来吧，你到厨房去帮雪美阿姨。好吧，好吧，你拿吧。喂，你干什么？你为什么把整盘妈咪鸡倒掉啊？爸。难道你不知道为什么大脚这么做吗？他一定是想起了妈咪，就连我闻到这味道我都不想讲啊。这一道菜自从妈咪去世过后，我们就再也没有吃过啦。他重新让这道菜出现的目的很明显，他就是要宣示主权，告诉我们他很快就要取代妈，成为这个家的女主人。妈咪是没有人可以取代的。听到了没有啊 ，Madam Hall？你们不要瞎说了，雪美阿姨根本就不知道这一道菜有你们对妈妈的记忆。她也是经常煮这个妈咪鸡给她妹妹吃的啊。这道菜是妈咪发明的。对喽，妈咪说我们整天吃炸鸡，所以说她想要有点变化嘛。所以雪美阿姨才会说是误打误撞。你不要再被他骗了，他收集情报那么厉害，连我的 Facebook 都上，搞不好我们家的事全都在他的掌握中。就是啊，他不止收集情报厉害，还超级阴险毒辣哎！叫你为使我非回来吃饭不可，要不然就扣我零用钱。这不关雪美阿姨的事，是我决定要这么说的。这就叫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跟阴险毒辣的人在一起，自己也会阴险起来的。你们不要太过分了。
学美阿姨一下班了就到超市买东西，然后回来煮晚餐给你们吃。你们不但不感激，还在那里冷言冷语。有句话叫“自作孽不可活”，他又不是非得这么做。就是啊，又没有叫他讨好我们、巴结我们。所以他现在就可以离开我们家。出去！你们人多口杂，真的是没错。慧心一言不发，用行动来表示不满。浩威出现后，事情开始复杂。然后是浩莲和慧妍，你一言我一语，越说越惊心动魄。一道简单的菜，变成一个复杂的阴谋；一个善意的举动，变成阴险毒辣的招数。但是，我很开心，母爱真的是太伟大了。我从你们的身上可以感觉到你们对去世母亲的爱。所以陈凯，我不但不生气，还很感动。我越来越喜欢这4个孩子了。谁让你喜欢啊？就是啊，你不要假惺惺啦，你只不过是要让爹地觉得你是个又大方又不记仇的女人罢了。怎么？下个月金贤秀来这里开演唱会，你知不知道？当然知道啦，门票不到1个小时就卖光了。那你有没有买到票？没有，网络都塞爆了，根本就挤不进。我的同事有2张票要出让，你要不要？要。那就帮我开饭吧。嗯。好。哎呀，饭还是要吃的嘛，好。没错，吃饭大过天，我们开饭吧。慧妍，帮我拿筷子跟汤匙。浩威，麻烦你帮我把饭锅拿到餐桌上。浩莲，你高头大马，力大无穷，汤锅就交给你了。麻烦你擦桌子了。我告诉你们，等一下就尽量丢臭鸡蛋，让他抬不起头，以后再也不敢进我们的厨房一步。还有，不要被收买，尤其是你呀，为了2张演唱会的票，连自己姓什么都忘了。哎呀，那是你generation OK， 我后来不是说我不要了吗？怎么样？学妹阿姨煮的菜好不好吃啊？妈咪鸡，这个不是被大姐倒掉了吗？我多煮了，本来想放在冰箱里，你们随时都可以吃。现在刚好可以当候补。这一道你们所谓的妈咪鸡，的确是以前我常常煮给我妹妹吃的。我妹妹喜欢吃带甜的东西，我就放了点糖跟酱油来调味。说起来，我的遭遇跟你们的有些相似的地方。我18岁那年，父母遇车祸，突然间离开了我跟妹妹。当时举目无亲，照顾妹妹的责任就落在我身上。所以，你们思念母亲的心情，我很了解。说完了。哇，真是用心良苦啊！为了跟我们拉近距离，还编了人间大悲剧。这么说，如果我们不吃，不是很对不起你？那吃吧。来，吃饭，来。哇，这是什么妈咪鸡啊？这么难吃！哎，我妈去世的时候啊，我年龄虽然小，可是我对这道菜的记忆是非常清楚的。不如你就帮它改名吧，你就把它叫做我的妈鸡。只要有人吃了，他们一定大喊我的妈呀！菜应该会好吃一点吧？啊？难以入口。哇，这是什么汤啊？一点味道都没有。不会叫我去喝开水更好？你有完没完啊？
哇！你放那么大的脾气干嘛？饭又不是我一个人吃的，你问问他们3个啊。小妹，菜都吃过了吧？嗯。怎样？很久没有吃到这么好难吃的菜了，就像你说的，难以入口。难以入口。我刚才看你吞了很多口啊。哎呦，那是给姐姐你面子吗？一派胡言。菜我吃了，好吃；汤我也喝了，好喝。学美阿姨那么用心煮一顿晚餐给你们吃，你们竟嫌得一文不值。用心有什么用啊？用心读书就会考到好成绩吗？哎，大哥，这一点你应该很有感受吧？你吃你的饭啊，扯到我干嘛啦？什么嘛！爸爸每次说你为人老实，那你就老老实实的告诉他，你喜不喜欢这顿饭？喜欢。不喜欢，难吃啊。那你看，我们3个人都发表意见了，大姐，就由你来总结陈词吧。我看，与其在这里吃这些菜，你宁愿回去吃你的杯面，对吧？菜并不难吃，汤也蛮好喝的，但我宁愿吃泡面。妈咪准备晚餐给我们吃的时候，她自己都没吃，就匆匆赶出去上夜班了。如果我可以选择的话，我宁愿永远都不要吃晚餐。来，陈凯，多喝一碗汤吧。学美，对不起啊，又让你受委屈了。委屈？不，我很开心。你不用再帮他们说话了。我对这几个孩子真的是太失望了。陈凯，你不应该觉得失望，相反的，你应该觉得这4个孩子很有希望。你不觉得今晚很有收获吗？收获？我看到孩子们对母亲的感情是如此真挚，还有慧心说出了一向来压抑在心里的话，还有我说我喜欢他们，是真心的。干嘛？给我钱啊！找错对象了。哎呦，我这个月跟爹地拿了很多次钱，他不会再给我了。那你就去跟那个女人要嘛。我没有那么去 ，OK？ 哎呦，大哥，男子汉大丈夫，爽快点嘛哈！做哥哥的资助妹妹，那可是天经地义的事啊。我没有钱啊。你骗人！你除了上班之外，基本上都不出门，也不交女朋友。工作赚来的钱都存起来了吧？那是我准备出国深造的学费哎。啊，你还没有放弃出国读大学的梦啊？不行吗？走开，我忙的啦。好啊，你既然选做初一，那就别跟我做15啦。做15啦。什么啊？比如把某人当街裸跑，还被亲切安提用扫把追打的视频公开，刚巧被我拍到啦。你可别怪我哦，公开视频这一招可是向你学的。那个是10号连上载的嘛。不过你还是承认是你干啊，你真是好威风哦。可是如果这视频一公开，你就威名扫地了。可到底想要干嘛啦？我要的不多，500块。
我就把这个视频删除掉，然后把你的耻辱彻底清除掉。做梦啊！好啊，那就别怪我大义灭亲了。你准备在10分钟后网路爆红吧，拜拜。你给我站住！喂，是谁让你进来的？房门没关，我就把甜品送进来了。绿豆汤，天气热，喝了可以降火。你有毛病啊！难道老师没有教你不可以随便进别人的房间吗 Sorry， 下不为例。哎，等等，什么事？那2张演唱会门票，你不是说不要了吗？如果你坚持给我的话，太迟了。啊？我的同事说已经有人要了。算了，反正我也不稀罕。对了，这封信是给你爹地的，我顺便交给他。什么信啊？校长通知你爹地去见他的信。你怎么会有的？你偷看我东西？我在地上捡到的，还以为是废纸。这封信好像是上个星期5发出的，你打算什么时候才让你爹地知道？我根本就没有想要让他知道啊。那你怎么跟校长交代？就跟他说爹地做生意很忙，等有空才去学校咯。然后就一天拖一天，最好是拖到他忘记为止。反正多几个月就 O level 了嘛，谁理他？这样可不行。校长既然要求见家长，肯定是有重要的事，你爹地该知道的就应该让他知道。喂，你可以不要多管闲事嘛！快把信给我。信是给你爹地的，你自己跟他拿吧。贺学妹，我管你是老虎还是狮子啊！惹火了我就……柔雅已经2天没有 update 她新的照片了嘞 ，Twitter 跟 Facebook 都没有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是不是生病了？要不要打个电话给她？不行不行，如果柔雅知道我已经2天没看她 update 新的照片的话，她一定会觉得我是一个变态偷窥狂啊！举棋不定是成不了事的。左思右想，顾虑多多，往往什么事情都做不了。你偷听我讲话？偷听？我可没有这样的嗜好。有份研究报告说，内向、少朋友、缺乏自信心的人，往往会自己跟自己说话。看来不是没有根据的。就算我自己跟自己讲话，那你也不要偷听吧。陈浩威，生气的人应该是我才对吧？听你爸爸说，是你把那勾引4个孩子的爸主动当街投怀送抱的视频上载在网络上的。那是什么？我只是无意中听到你喃喃自语，你就那么生气？那我被你说成什么？标眉已过，急着要把自己嫁掉，勾引男人投怀送抱，那我不是火山爆发吗？是2回事吗？2回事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把这回事放到一边去。我们现在来谈另外一回事。你想回去公司工作，想跟那个叫柔雅的女孩子一起上班，对吗？想啊，但怎么想啊？我都被公司辞退了，怎么回得去嘛？那个经理没有权利就这样解雇你。根据雇佣法令，如果雇主决定终止雇佣某位雇员，必须提前向雇员发出书面通知。
你在那间公司已经工作了超过9个月，对吗？嗯。凡是雇员在公司任职26个星期至2年内，预先通知期为1个星期。那又怎么样？1个星期，但时间一到，我还不是一样要走人？1个星期有几天？7天。1天有几个小时？24。7天有几个小时？168。168个小时可以做多少事情，你知道吗？包括让那个经理收回解雇你的决定。怎么可能？你不应该问怎么可能，你应该问为什么不可能。明天就回公司去，跟那个经理说，你要炒掉我，行，不过请根据雇佣法令给我7天的通知。我再也不会听你的指示了。上次就是因为听了你的指示，我被经理fire掉了咯。要干嘛？你干嘛？你是不是又要我送你一些金玉良言？即使你很压力山大，但是男人就是要 V587，不就是丢了一份工作吗？不要像个小屁孩一样扭吵个不停，555，你又不是火星人，图样图生破，如此表现，搞不好人家会把你当成是蛋白质。我明天听你的就是了。乖，喝绿豆汤吧。华莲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没空，我要练拳呢。浩莲啊，你不要再兴风作浪，带头让学妹阿姨难看了。爸，你不要不识好人心啊！什么兴风作浪啊？我在保护这个家，保护你啊！保护家，保护我。对呀，保护这个家，不让老虎入侵；保护你，不送羊入虎口啊！你在说什么？你真的是越来越不像样了。拜托，一个不能让家人过好生活，一个让妻子惨死在公路上的人，你有什么资格说这些话？我不想这么说的，是你逼我的。你懂什么啊你？你以为要维持一个家那么容易吗？03年 SARS 病毒来袭，我工作的公司倒闭了。那时候爸也已经30多岁了，再换另外一份工作哪有那么容易啊？你妈支持我出来创业，和我一起扛起这个家，我很感激她，也很亏欠她。我知道你妈的死对我们全家来说是一个很沉重的打击，可是我也不想要有这样的结果，我也已经尽力了。做人最重要要有自知之明，没有那样的本事就不要梦想自创什么事业，你就一辈子窝囊当公司的职员，拿微薄的薪水，一家人挤在3房室里，心甘情愿的当一个只能搭巴士搭地铁的穷人。就因为你无能，才害我们失去妈这个重心；就因为你，才搞成我们今天这个样子。这一切都是你一手造成的。果然是辩论会的代表，振振有词，咄咄逼人，让对手招架不住。不过，都是一堆废话。跟废物当然要说废话。废物，在你眼中，这个虽然不知道怎么做个好爸爸，但是却拼了命把你们拉扯大的父亲，是个废物。陈浩莲，真正的废物是你。看，我不是告诉你了吗？我有钱你真有办法？有多少钱，500。才500？哈，500块不够吗？当然不够啦，那是限量品哎，一双最少都要500块。我以为2双500，那我买给你就好。我们不是说好要穿情侣鞋的吗？哎呦，没关系啦，你生日快到了，就当做生日礼物送给你吧。那不好，你还是买给你自己吧，我再想办法。哎呦，没关系啦，
我又不喜欢运动，运动鞋对我来说不是那么重要。你现在就订吧，限量品一卖完就没有了。我明天再把钱拿给你。我再想想吧。Good night, bye。早知道就 A 多一点。你说我是废物？不错，一个目中无人，甚至连自己父亲都不放在眼里的人，即使有多么优秀，也只不过是个没用的废物。亏你还是个跆拳道黑带。跆拳道黑带又怎样啊？跆拳道黑带表示自己已经经历过长期而且刻苦的训练，在技术、动作和思想上都十分成熟，是其他社代学员的榜样。为什么连跆拳道的精神是什么都不知道？礼义廉耻，忍耐可及，百折不屈，我怎么可能不知道？原来你不是不知道，而是没身体力行。烦死了！逃走之前，起码跟爸爸说声对不起吧。逃？我为什么要逃啊？我就是懒得看你这张脸。浩莲，给我住口！该住口的是他，不是我。我知道我这张脸不怎么讨好，你懒得看的话，可以把眼睛闭起来。但是话我还是要说的，你对父亲的嚣张态度，是礼仪吗？明明是自己做错事，却转嫁到哥哥身上，是廉耻吗？对待来客极尽挑衅之能事，是忍耐吗？在外头惹了一堆麻烦，是克己吗？你够了啊！你只不过是一个外人，你有什么资格对我指手画脚？我当然有资格对你指手画脚，因为跆拳道是讲辈分的。我在你还没有出世之前，就开始练跆拳道。算起来，我还是你的师祖辈。哼，师祖辈，想要占这种便宜，也要拿出真功夫。浩莲，不要乱来啊！陈凯，我就跟他切磋切磋吧。跆拳道倡导的是以理始、以理终的尚武精神，我们就点到为止吧。浩莲，你没事吧？喂，我们还没结束呢。人生不是非赢不可，有时得学会输。没有经历过失去，就不会懂得珍惜。惨了！妈，又什么事了？我的眼皮一直在跳。哎，妈，那赶快去买 4D， 人家说眼皮跳会发财的。那是左眼跳财，右眼跳财。我一直跳的是我的右眼，一定有什么不好的事要发生了。难道是 Sir 又在外面偷吃？哎呀，不会啦，Sir已经吃饱了，他刚才吃了2大碗饭。我讲的是偷吃女人啦！哈，怎么会？Sir不是在楼上吗？对啊，我忘了。2个孩子也好好的在家啊。难道是我姐？啊，手机，我的手机呢？不是在你手上喽？哦。Yes， 贺胜梅。喂，姐，在哪里？海边。3更半夜，你在海边干嘛？ 3更半夜，现在才9点。哦，
姐，晚上的海边都是情侣在趴拖，你一个单身女子去那边做什么？谁说我单身啊？你不要告诉我，你是跟那个有4个孩子的爸去海边哦。他叫陈凯。陈凯，跟我妹妹打声招呼，她叫盛美。喂，盛美啊，我是陈凯。你好，我姐呢？你等等啊。Yes, madam。姐，你跟那个人到海边做什么？喝椰子水。在喝椰子水？没听错吧？我们真的喝椰子水啊。他是不是在你旁边偷听我们说话？你快支开他！为什么？我们又不是在说什么秘密。我现在就是要跟你说秘密。我去买点吃的。OK， 那走了。姐，你为什么这么快就跟那个人去海边？到海边来有什么问题吗？当然有问题啦！你不要告诉我，你们2个已经到那个阶段了。到海边需要到什么阶段啊？晚上的海边是黑不溜秋的，你不是要做那种见不得人的事？难道是要看海景吗？姐，你又谈过恋爱，一定要小心，不要人家叫你去海边，你就傻乎乎的跟着去。其实是我叫他来的啊。海边凉风习习，空气又好，还月黑风高呢。我不管啦，你现在即刻马上离开海边，跟我去一个人多游览的地方。其实什么？你不要告诉我你们2个已经那样了。我们是拥抱过了。你为什么这么容易就给他抱？很容易吗？我没想那么多啊。反正是很自然就发生了。姐，我拜托你，千万不要这么轻易的就献出你的初吻哦。初吻？你是说在这里？你不知道吗？很多情侣的初吻都是在海边发生的。糟糕，知道糟糕还不迟。我刚才吃了很多洋葱啊，好重的洋葱味，怎么办？我晕了，哎，我晕了。初吻怎么办？如果自然要发生，那也是没办法的事啊。姐，一大清早跑来干什么啊？我送2个小瓜去学校啊，想了想很担心，所以就过来找你咯。担心什么？当然是担心你啊！我担心你被那个男人骗。为什么不让我进去？那个男人在里面。你胡说什么？姐，为什么不听我的话呢？你这么容易把什么都给他的话，他就不会珍惜你了。喂，出来！你给我出来！叫什么？你叫什么？这屋子有多大，一眼就看透了。那个男人不在这里吗？那你为什么不让我进来？你没看到我一身运动服吗？我正要去运动。姐，老实告诉我，昨天晚上有没有被那个男人夺走你的初吻？这可是个人隐私 ，OK？ 我可是你唯一的妹妹 ，OK？ 说的也是，姐妹之间是没有什么好隐瞒的。所以有还是没有？好像有，又好像没有。什么叫做好像有，好像没有？你喝醉了，所以意识不清。我们喝的是椰子水，怎么会醉？椰子水里肯定下了药。你胡说什么？我一整晚都很清醒 ，OK？ 那你那么清醒，怎么会不知道到底有没有被亲呢？那是因为……最近这一组的家具啊卖得非常的好啊，破了今年的销售记录呢。
生意不错啊。是啊，可能买房子的人多吧。不过最近啊，店租、货仓还有运输费一直都在涨，还得加把劲才行。我不要！陈凯，你有没有听见？有啊。好像出事了，我去看看。哎，学妹，别过去！原来草丛里有一对情侣正在亲热，他怕我撞破人家的好事，情急之下就用他的嘴来堵住你。好像是。他肯定是借机行凶，夺走了你的初吻。男人有一个是好东西，他不会就此罢休的，先抱后亲，接下来我们去谈更重要的事情。有什么事比这件事更重要呢？当然有了，你不是答应过我要搞好亲子关系吗？为什么还让两个孩子天天对着电脑玩电玩 ？Come on。刚考完试嘛 ，relax。是让他们 relax， 还是让你们两夫妻 relax 啊？你们是不是变本加厉了？一到假日，两夫妻不睡到下午2、3点就不会起床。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要多带孩子们出去进行户外活动。姐，你要明白啊，新加坡的天气呢，那个太阳好毒好晒的，如果被太阳一晒，我的 SPA、我的 facial 就白做了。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？孩子们在12岁之前，父母的言传身教对他们性格的形成有着决定性的影响。在这个期间，父母对孩子们的关注和引导尤为重要。之后，他们的性格逐渐成型，想要影响他们就不容易了。姐，我想到了，我的车子呢好像没有停好，会挡住人的。你不用担心，挡住别人，保安会来通知的。我一再提醒你，一定要培养孩子们对阅读的兴趣。现在的孩子都快被电玩毁了，头脑里除了那些数不尽的电玩游戏之外，全都是空的。能造就孩子将来的，不是这些电玩，而是书 books。大量阅读能让孩子们吸收知识、学习人生道理、探索未知领域、增强写作能力，还有塑造健全人格。姐 ，Benjamin 跟Cecilia不喜欢阅读的，总不能逼他们吧，对不对？谁要你逼他们呢？他们不喜欢阅读，你就想办法让他们喜欢阅读。其实很多人都知道，孩子们的成长过程都需要父母的关注和引导，但是却以种种的理由来推卸责任。比如说 ，OK， 这些书我全部都拿回去给他们阅读 ，OK， 拜。掰什么掰呀？不是把书本丢给他们就行了。做家长的要了解书里面写些什么，这样才可以做出适当的引导，引起他们对阅读的兴趣。来，我一本一本的解释给你听。真的是自投罗网。姐，你不是要去运动吗？你不是说一天不运动不会有什么损失的吗？姐，我不是你，我不要在家里做虎妈啦。不要逃避责任，每一个家都应该有个虎妈，保护孩子、教育孩子，让他们健康的成长。当你发现他们脱序变坏的时候，更应该在适当的时候发出怒吼：“虎妈来了！”人生不是非赢不可，有时得学会输。没有经历过失去，就不会懂得珍惜。哇，都
到底是什么女人来的？哇，这是跆拳道哪一招啊？为什么我没有学过？痛啊！痛！